到我身边的宠物，哈哈哈。祝我要新年快乐，老师么么哒。我是王潇，祝大家元旦快乐。我是演员黄梦莹，祝大家万事顺意。我是张玉龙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好事连连。我是迪丽热巴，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我是张彬彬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顺顺利利。我是高伟光，祝大家元旦快乐。我是演员刘瑞麟，新的一年祝大家百事顺心。我是赖毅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万事如意。我是戴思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心想事成。我是朱旭丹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每天都有好心情哦。我是王一飞，新的一年希望大家身体健健康康。我是李婷婷，新的一年祝你们能实现自己的愿望。我是葛诗敏，2020年开开心心。我是袁宇轩，2020年天天开心。我是易烊千，祝大家工作顺利。我是钟南飞，元旦快乐。我是祝子杰，祝大家元旦快乐。我是王一鸣，祝大家元旦快乐。我是樊子欣，新的一年希望你们万事。我是田轩宁，祝大家天天开心。我是黄龙天天，祝大家开心快乐每一天。我是张明灿，祝大家幸福平安。我是张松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万事如意。